今天晚上你用我被子吗？不用。行，你纯爷们儿行了吧？我知道你咋想的，可是许三多，我告诉你，饭得一口一口吃，事儿得一件一件办。你着急有啥用啊？只要今天比昨天好，这不就是希望吗？就班长一个人对我好。废话，你得跟全班每一个同志都得搞好关系啊。可是7连揉不得沙子，我就是7连眼里的那个沙子。这话谁跟你说的？这不像你说的话，谁跟你说的？嗯？班长，你像我大哥，我大哥给我说话，我二哥帮我打架，你像我2个哥哥。谁愿意跟你说话了？我不会陪你打架的，我也不可能帮你说话。行了，我愿意陪你说话，行不行？我陪你说话不是想让你明白的更多一点吗？许三多，你是不是从小就是这么过来的？找你大哥陪你说话，结果你大哥恨不得1年不说一句话。找你二哥帮你打架吧，你二哥打你次数更多。你是不是想一辈子都这么过呀？永远把个希望寄托到别人身上，你自己啥都不解决呢？啊？我很努力了。后天就要演习了，你说就你这个状态，你咋去啊？你干啥呀你？边去！这是班长，你歇会儿，我来帮你干。伪装是个细活，你要跟别地方不一样的话，从直升机上就能看出来。把那树枝子拿过来。班长喝点水。没事，我不喝。喝点水。来，班长，我表现的还行吧？你最近反正没犯啥错。你表现要真可以，就别在这儿烦我们。你没看见我们正忙着呢吗？
这是最近又粘上你了，这就是。吃饭吃饭。班长，那个早饭来了，吃早饭吧。嚷什么嚷？行了，这嚷什么这是？要是你天天被全连当透明的、当不存在的，是不是也得整出点动静来，让人注意到你？改天再整不行吗？这都倒计时了，这都。行了，你们俩先吃饭去，我再把这都垫吧垫吧。行，你还是先垫吧垫吧你的肚子吧。就是啊，班长，你还是把你自己垫吧垫吧。吃完早饭再干。行了行了，你别饿肚子，会没劲儿的。吃饭吧，吃饭去吧，班长，班长，吃完早饭来干吧。班长。报，支援电话。喂，是，快，紧急数字，快！这简直是突袭！大家快点！十三座，别吃了，快！侦察我们的飞机怎么提前出来了？快，隐蔽，隐蔽！草原1号，我是猎群6号，航向221，高度9拐，速度201，下降高度15，观察机区。落下来了，不会落下来的，大家都别动，行吧？不会落下来的。班长，没吹事都别动，没准这小子杀个回马枪。这谁呀？这是暴露的。齐连的，都给我死出来！还他妈藏什么藏？都他妈让人发现了，你们！连长，混蛋玩意儿！你们忙了1个星期啊，几分钟就让人给抄出来，你们没发现我们连长？他会下来逮你吗？他直接就把那可疑点都标电子地图上了。指挥部一看这实时传输经纬度都对，那就是咱们的事儿了。连长，碰巧了吧？什么碰巧？指挥部说这块阵地上可疑热源。平时这个防护外作业怎么做的啊？什么叫热辐射？知不知道？是不是哪位公子哥烧过头了？我说的不是发烧的烧，是烧烟头的烧。回去我写检查。我是傻子吗？你当了9年兵，你不提正步，你不会走路了？上回那防红外作业，你连热水都不敢喝。3班的啊，真要觉得你们班长对你好，就别搞他挡事啊。谁干的？啊？报告，我。鬼扯！你们就在那儿。
行行行啊，你们协同观念挺强，我再追究也没意思。全班检查。连长，鸡蛋，鸡蛋怎么了？那我是给我们班长留的，他们没吃早饭。连长，我也没吃早饭。如果咱们这趟能不被发现，我不吃明天的饭，我不吃后天的饭，我3天不吃饭。把他给我拉出去毙了！班长，钢七连的来了吗？不知道啊。是钢七连的吗？那个认识许三多吗？刚到你们连那许三多啊，是那个梦了巴西那个。哎，晨晨，许三多是李老乡吗？许三多来了吗？他在哪个车上？有事？我是他班长。现在不是一个班的，原来我们是一个班的。一天是他班长，一辈子都是他班长。那个许三多，他到底来没来啊？他留守没来。我就说嘛，他刚调到他们那儿，这大演习没准不带他。胡说，这么大演习会不带他？班长，班啥长啊？不是你们到底想说啥事儿吧？不是你跟他捎个信儿，让他得空回来看看。啊，要不你们忙就算了吧。什么忙？没空也得给老子有空。告诉他啊，要走的是谁？不是这烂人老魏，也不是那鸟人薛林，是我们班长老马。板富，我求求你别介了，要不
我出去再给你定做一个。你敢？你拿回来，我蒙你脸上，我呼死你！许三多不在。吴班副，我不是来找许三多的，我们班长让我来的。他火上房似的干啥呀？我说了，我一会儿送过去。我们班长是好意，他觉得太招摇，他千叮咛万嘱咐让我敲门筋儿的拿了就算了。你这叫敲门筋儿的？啊？哎呀，用得着敲门筋儿吗？啊？流动红旗，流动红旗，本来就是轮流挂的。敲门筋儿的还。吴班副，我摘齐了。那么多废话呢？班副，你也别太那上火，这流动红旗流动拿就流动的嘛，对不对？双手拿。啊！我叫你双手拿旗。太招摇了，走廊里边。那你给双手拿。是。准备换旗。看啥呢？看啥呢你？你没看见这印子擦一擦呀？拿抹布去。我拿抹布去。像啥玩意儿？这东西。拿不来了。特想笑是吧？没有，我这哭的心都有。那都用不着。先进班集体，这点事在三班算啥呀？对，就是。班副，你也真是死较真儿，是不是？说啥呢？不是，我是说，有点认死理儿。我认死理儿啊！对，认死理儿。我还死较真儿，是吧？不是。没有，班副，不是，班副别，哎呀！你还认为你是对的？我是错的。你打算改正吗？我打算增强全班战斗意识的培养。这次的疏忽是败于意识，而不是败于技术，所以我打算增强全班战。你这哪门子改正啊你？那您说我该怎么办？我也不知道怎么办。凉拌呗。行了，我不会要求他走了。他还是7连的人。炊事班那边嘛，或者生产基地，基地一直管我要人，我就说7连没人。但是你这有时候你得应付一下。不行，连长。谁去都可以，他去就不行。他去就是不行，我去可以，但是现在让他去，就等于否定了他作为一个战斗人员的价值。战斗人员，他有你说那个价值和他战斗人员。我看兵眼神可不如你啊，说真的。他真有你说那个价值吗？他有，他的价值就在于，我暂时没看出来。你滚！我已经让步了，我允许在这7连待着。只要他成绩不计入本连，尤其是你班的作训成绩，
因为我不想被这么一个心理上的侏儒废掉我最好的一个班长。连长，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是说能不能再给他一个机会嘛？你至少咱能让他长高一点，是不是？你还要维护他？就像你维护我们一样。你坚持？我坚持。你每天阴个脸子干啥呀？啊？连长跟你急了。你说他哪天不跟谁急呀？他跟谁急，说明他跟谁亲近。就怕他哪天不跟你急了，那就证明他对你已经不抱希望了。咱能不能不说这事儿？现在谁都整天跟我说这事儿，干啥玩意儿？好好。原来还有那么多人关心你呢，谢谢啊。哎，那你准备啥时候接受同志们的关心呢？我不说谢谢了吗？我求求你行吗？啊！我求求你，不为3班，不为7连，甚至咱都不为成绩，就算他是全军第1牛人，咱也不要，行不行？啊！就为咱们待一块儿那么多年，寝食同步，有难同当了。当兵最怕一件事，人来了，人都走了，你越来越快了，你别让自己走。所以，你们就想让他走？我们跟他没情分。可是我跟他已经有情分了。我靠！有件事儿啊，你要跟我说的事儿有关系，你就说。这个月，咱们班先进个人，选他，行吗？哎，别自虐。你老是这么爷们儿。对，我就是爷们儿。你纯爷们儿。纯的。那你咋不拿脑袋磕呢？你怕疼啊？脑袋？你以为我傻呀？你以为你不傻呀？别贿赂我啊！幼稚。对，我是幼稚，你眼里我肯定幼稚。你呀，还是我新兵连的时候带你时候那样，还这俩字儿，幼稚。你管不着。
哎，六姨啊，你是咱钢七连第几个兵来着？不是我，啊4900了。哦，那我知道你要说啥，是为了不抛弃每一个，对不对？你想得美，这是生存啊！全连的人都玩命往前冲，就他一个人拖着你腿不放，你笑什么呀？你说他那是什么呀？害人，还是害死人？我他妈真想一枪崩了他！哎，人家没说要往后退，也想跟咱往前一块儿冲，你凭啥崩了人家？就凭我们不想看着你被他拖垮。班长，哎，你看看，说他到，滚！干啥呢？班长，这弄不上去了。不是你就放下他不行吗？你别管他，放手。磕哪来了？哎，今天下午全班放假呀，你怎么不跟大伙一块玩去？我替班长擦车。你就不招人待见？待见？什么是待见？待见就是你这。咋了你？没事儿。那个，大伙儿说你啥呢？别往心里去。啊？我帮班长擦车。欢迎，上这边来。啊，这活没法干。你看，你抱着他干什么？放下，放下！刘三多，崔员，咱们这个速度确实得加快了。这个步战车的维护保养，它是步战车的维护保养，它不是窗玻璃。啊，孙多，你呀，你还是跟班里人玩去吧，好不好？我还想去呢。这一副履带到现在拆不下来，往常多大个事儿啊！他们打扑克牌。打扑克牌好啊，我都1个多月没拉耗子了。打扑克牌没意义。意义？哎，我求你告诉我，啥叫有意义？我爹说，好好活有意义。有意义就是好好活。哦，哎，那啥叫好好活呢？许爷，好好活，好好活就是做很多有意义的事儿。真理呀，同志，真理呀！同志们，我今天不小心碰到真理了。三多，要不咱们这样，你呢，你站着，你跟我们学学保养，啊？好。
步战车的维护保养啊，是一个重活，也是一个技术活。你就说这一副履带，1吨多重，得砸一节来，然后一节一节的清洗。您负重轮，你得往里边打机油。总之呢，装甲兵人人必学。你呢，你就先站到那块儿，你跟我们学。啊，咱们先从这个打履带开始，啊。哎，你不能这么看啊！看得我起一身鸡皮疙瘩。废话，干活。啥意思？我们特可笑。不可笑，这有意义啊，有意义。但是你干不来有意义的事儿。我能干，不信，我干给你看。谢。哎，许三多，那这样，你来替我，你来掌钎，来。开玩笑吧？他懂得配合，没事他都瞎抖，我砸了他怎么办？这仗钎没意义，抡锤才有意义。哎，那这样，我来掌钎，你来抡锤。来，玩大发了吧？玩笑没有这么开的啊！许三多，你来试试。等他砸了你就知道是真的了。哎，我给你掌钎的时候，有人这么捣过乱吗？来，预备，3、2、1，开始。过来扶我！我不做，我不做。没什么大不了的啊，许三多。许三多，是班长让你干的啊，是我太着急了，我不对啊。你没什么大不了的，你再来试一次好不好？我不行，我什么都做不了。许三多，我可失望了啊！我从来没有看着有一个人像你现在这么，你自欺欺人，你逃避现实你。我很失望，许三多。你知道我有多难吗？现在，啊？我从来没有像现在这么难过，你知道吗？又是。许三多，我自作自受。又是。我自作自受，我自作自受。
那天，我发现战车的另外一个用处，你可以把自己关在里边，假装世界上除了你没有别人，假装你已经死了。我不再想爸爸、哥哥、班长、老马。像我这样的人，就算想想他们，也会造成他们的负担。我后来常想起那个失败的晚上，我想，如果我不出来，我的人生会是另一个样子。你让我看看，别让别人知道。是，这事儿是不能让别人知道，这是工伤，可这是没什么光彩的工伤。你伤够住院的，可能浪费时间啊。你能不能别说了？你知道吗？我现在很轻松。对，甩掉个早该甩掉的包袱，轻松了。早该轻松了，可算轻松了。给我根烟。点上。你说我有的选择吗？你魔上了啊？你疯了！